今天分享的是八髎穴。八髎穴归属足太阳膀胱经，它并不是一个穴位，而是一组穴位，合称起来称为八髎穴，总共有8个点，故称八髎穴。左边4个，右边4个，分为上髎穴、次髎穴、中髎穴、下髎穴。它们的位置如下：上髎穴位于底部，当髂后上棘与中线之间，是对第一骶后孔处。次髎穴位于上髎穴下内方，是对第二骶后孔处。中髎穴位于次髎穴下内方，是对第三骶后孔处。下髎穴位于中髎穴下内方，是对第四骶后孔中。八髎是能够激活全身气血的穴位，是调节人一生气血的总开关。刺激八髎可以采取搓的方式，也可以拍打、站着、坐着、躺着都行，一般3到5分钟，微微发热即可。同时会感觉到有一股暖流从肩部一直到脚部，可以说是激活了全身气。